Hello，关注了，大家好，我是木春。那么今天这期视频，我们来给大家评测的就是这一支最近卖的非常火爆的这个国产第三方的这个泰罗奥特曼变身器泰罗徽章。这个东西的话，我在平台购入的价格真的是非常的便宜，只要39块钱，不到40。对于一个可以发声的奥特曼变身器来讲，真的是非常便宜了。尽管呢它是第三方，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正面的涂装吧，正面的这个银色涂装和这个黄色涂装做得非常好。完全说没有任何的瑕疵，在我看来啊，然后中间这个红色的宝石也没有什么问题，真的，在我眼里它跟道具版已经是可以比了啊，我就不说那个版本了，大家可能会引战，对不对？然后来看一下反面，反面的话虽然是做空的，但是30几块钱、40块钱，真的就不要介意这个东西了。反面没有任何的涂装，有点稍稍可惜，但是毕竟便宜嘛。然后这边就是它那个开关键。就是大家可能换电池的时候可能要麻烦一点，要把这个螺丝给拆掉，要小心一点。我们来先听一下它第一个音效，首先摁一下，这个是它基础的变声音，再听一下，真的不得不说啊，就我昨天还评测那个泽塔升华器呢，我觉得它这个音质至少比 Zetolizer 要好一点。我不知道它这个算不算好，反正我知道它肯定比泽塔要好。顺带说一下它这个包装吧，它这个包装可能就是一个这个简单的纸，然后一个介绍就不多看了，上面有二维码就不方便给大家看了。然后它第二个模式是这个 BGM， 长按就可以有这个 BGM。真的音质非常好。OK， 它这个 BGM 就到这边。这个玩法差不多就是这样，大家也知道嘛，这个昭和奥的道具不可能再有别的音效玩法了。我个人觉得这个性价比真的非常高这个东西的话，它卖的店铺跟我之前那个就是那个假面骑士腰带的改装带是同一家店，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一眼，真的这个东西香到我了，不到40块钱，真的爽到了兄弟们。OK， 如果你喜欢我这期视频的话，不妨给个一键3连，大家下次再见，拜拜。3